姐妹们，今天咱们吃火鸡面、小鸡腿，还有2个荷包。黏黏糊糊的。这个火鸡面是甜外口的，挺好吃的，拜拜。
姐妹们，今天咱们来吃这个麻辣香锅和这个外婆菜汤炒饭，然后麻辣香锅用这个做的哈，拍一发6包。绝了！我真的想哭啊！
阿姨姐妹们，今天要吃土豆炖茄子盖粥饭。绝了！